大家好啊，欢迎来到医师轻松频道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赞好、分享和免费订阅我们的频道啊。今天我们再去深圳玩啊。第一站我们去大千里购物中心。我们主要是行刚刚在五月开业的俄货集市。接着我们在这个中心城啊，傍晚呢我们帮衬蛤蟆先生品尝海鲜。现在我们坐紧港铁东铁线列车啦，好快到达罗湖啦。经由罗湖口岸过关，今日是平日，不用十分钟我们过了关到深圳了。我们是坐深圳地铁一号线列车的，现在过了繁忙时间了，乘客不多的。我们是去平洲站，车程大约一个小时。讲下谈下到平洲站了。平洲站是无缝通往大千里购物中心 B 一层的。这个商场是在2019年12月底开幕的，占地有16万平方米，连地库共有5层，是一个大型综合商场。二楼的俄货集市是在这个月五月初开业的，是现在深圳收买俄货最大超市来的。它的面积有几百平方米，空间宽敞，货物整齐，在那里行是很舒适的。这里有3000多种货品任你选择。首先我们走朱古力区，这个牌子的朱古力是很出名的，叫做长不大的牌子。它朱古力的配方是从来没有改变过的，传统味道，售价公道。有些人是喜欢黑朱古力的，可口含量较高，味道浓郁，有个别口味又觉得它苦了一点。这边是松露扁桃仁朱古力，都很多款的，是由俄罗斯原装进口的。走过一点还有各式各样的朱古力糖，这么多款式任你选了。这区域售卖果汁，都很多选择的。隔离是果酱区，哇，你看看几多俄罗斯风味面包，有很多不同口味。饼干都很多款式的，麦皮都很多选择。
睇下系俄罗斯原生小麦嚟噶，面条都好多款。俄罗斯小麦做嘅通心粉，俄罗斯出名嘅鱼子酱，价钱都唔贵噶。俄罗斯冰条喺呢度都有得买嘅。俄罗斯肠都好出名嘅。嗱，呢区咧系俄罗斯原装进口嘅蜂蜜啦。哇，真系嗰啲花款多到咧花多眼乱啊！当然有出名嘅椴树蜂蜜啦，一定要买啊！椴树系喺西伯利亚原始森林生长嘅，保证蜂蜜天然同埋纯正。当然唔能够少嘅系俄罗斯嘅酒啦，特别系伏特加酒，系俄罗斯传统烈酒，亦系俄罗斯嘅特产嚟嘅。喺俄罗斯咧，被视为生命之水。喺各种嘅社交场合咧，一定有佢份噶啦。佢系由谷物同埋马铃薯酿制嘅，佢酒精嘅浓烈度咧可以去到90%+嘅。沙皇牌系伏特加最高端嘅品牌，个酒樽咧系意大利威尼斯生产噶，设计咧系好独特嘅。佢个樽边咧系金做噶，礼盒装嘅伏特加咧都好受欢迎噶。呢支 AK-47 枪咧系个酒樽嚟嘅啫。火绳枪咧就平啲，佢个造型都好靓噶。俄罗斯彩陶红酒咧都好出名嘅。彩陶酒樽咧系喺18世纪开始，已经成为皇室同埋贵族嘅收藏珍品。之后咧，连普通百姓咧都中意收藏啦，系成为俄罗斯酒文化不可缺少嘅一部分嚟嘅。佢嘅彩绘工艺精细而独特，通过细腻嘅手绘持有，将酒樽装饰得绚丽多彩。另一边咧系美容用品，有面膜啦，热烈销售噶。哇，几多香港！行完我哋购物啦，讲咗噶啦，我哋要购买嘅椴树蜂蜜。酒味松露朱古力、牛奶夹心朱古力、榛子葡萄干朱古力，付款啦！我哋唔系买咗好多嘅啫，系人民币148.7，兑换成港币咧就161蚊。跟住我哋去行 B1 嘅超级市场，见到龙舟就代表端午节到啦。我话呢间超级市场咧面积好大，各种货品应有尽有。
我哋买提子干，系自助嘅，你中意买几多就畀几多。我哋大约买咗500克，结咗开人民币14.23，兑换成港币咧就15元，都好抵噶。去到午餐时间啦，商场入面有好多餐室食店嘅，大部分是连锁店。我哋系选择方阵呢间小店，呢间店铺嘅面积就唔系好大，约有30多个座位，都有好多款食物选择嘅。店铺用数码点餐噶，如果唔用手机点餐咧，就揾服务员帮手啦。手机开启微信，点外发现。再点按扫描，扫描台上的二维码，开始点餐啦。选择好啦，通常啲小店咧付款先嘅，点外去支付，兑换至港币正确，点按立即支付。付款成功，点按完成。最后咧就睇下付款记录。等咗冇几耐，店员咧就送上食物啦。我哋系叫咗蟹粉小笼包同埋鲜肉汤包。南京盐水鸭，虾仁黄金炒饭。风中鸭血汤，各款食物都好味嘅，价钱实惠啦。用过午餐，我哋继续响商场再逛一阵。行到攰，可以坐低饮杯咖啡噶。仲有甜品铺头俾你选择噶。呢度有个影城，睇出戏都得。前面呢间糕点店咧，长期有人排队嘅。面包糕点系即时实地制作。
又多款式喎。我哋都喺度排队买糕点。我哋买糕点咧用咗港币58蚊。行咗咁耐，你依家离开大千里购物中心啦。我哋再坐深圳地铁去红山6979，喺会展中心站转4号线列车。我哋依家嚟到红山站啦。离开车站行出去，哇！原来出面好大嘢。红山6979商场咧系采用半露天设计，系设有巨型天幕连接地铁站同埋商场嘅。其实系唔使淋雨嘅。呢度都有一间鹅货集市嘅。呢度嘅规模咧系细啲。我哋行过大千里鹅货集市嘅，我哋依家睇睇咧，系今朝冇嘅货品。行完鹅货集市啦，我哋依家去边一层嘅客马先生。客马先生咧系一间好大间嘅超级市场嚟嘅，主要系售卖新鲜食物。呢度嘅特色咧系售卖进口生猛海鲜，同埋现场加工烹饪嘅，并设有就餐区噶。在每日咧，晏昼5点至到夜晚10点提供服务嘅顾客咧，首先去拣海鲜。我哋拣咗鲜蚝，服务员咧教我哋点拣，梗系大只先靓啦。拣好咗就去俾钱。是不需要做合马会员的，有4种烹调方式，选自己喜欢的口味。6只鲜蚝连埋加工费是人民币47.16，兑换港币是51蚊。我们还去选大头虾，喜欢吃多少只就买多少。我哋买咗8只大头虾，年加工费系人民币45.16，兑换港币系49蚊。呢度仲有其他食物可以拣噶，食海鲜我哋饮无糖汽水，500毫升嘅无糖汽水咧系卖人民币3.5。买完我哋就响用餐区等候啦。我哋嘅食物煮好啦，蒜蓉粉丝蒸鲜蚝，真系好新鲜，好美味。原汁原味白灼大头虾。虾肉爽脆，味道鲜甜。食过美味的海鲜晚餐，我哋踏上归道啦。下咗深圳地铁4号线列车。
快嚟到福田口岸站啦。喺福田口岸过关，翻到港铁落马洲站啦。今集到此为止啦。喜欢呢条影片嘅，请俾个 like、分享同埋免费订阅。下集再见，拜拜。